我姐在我们住的房子，你看很难对焦，但好糊啊。可以先喂那个阿布一点，阿布一点什么？你给你们看啊，看他平时怎么吃猫条的啊。来，这孩子饿坏了啊！来，你叫叫叫叫一天了，还叫还叫还叫，傻猫！来，起来来，能不能看到家人们？你们能不能看到？能不能看到？饿坏了，啊！这猫再不养，真的要走单程了。啊，给闹了，啊搞了，都哪些啊？吵死了！现在声音都小了哈，好吃哈，要不要再吃啊？希望阿斌换流一点，太饿了。母的以后算了，叫他把猫喂，那两个都不喂。来，兄弟们，给你们表演杂技啊！让他不用扶墙也能吃东西啊！来，立起来，来，起来，哎呦，来立起来，来，起来，你看，你看，你看，来，你看。来来来，来厉不厉害，家人们厉不厉害？都不用扶墙的，你看。来，多久没给他洗澡了？臭臭的。能看到不？啊！对呀，我就是怕被他给抓了，所以我拿个椅子，让他那个给蹲着。来，不用椅子，来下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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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再来，来。超能去啊！你看。家人们看到没有，他都不用扶都能飘起来，秀男可以啊，来来来，哎，你别抓我手，来再喂一条，来再喂一条不喂了啊，这孩子是真饿了，用椅子吧哈，给他弄在弄在碗子里面吃哈。好，家人们来点赞点一点嘞，我们没点赞，我们这个号数据不是很好，好不好？点赞点一点哈，用椅子吧。嘿呢嘿呢，我那个今天玩，家人们点赞点一下来，然后一人刷一颗小心心，我们数据做一下，好不好？数据丢者不忘到河限流的，我看在限流已经两改了，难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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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叫的吵吵的。兄弟们点赞点一点哈，然后我们一人说一个小心心的数据，来，起来，好了，饱了，不吃了，别吃了。他差点被我拽走了，差点被我拽走了。嗯，好了好了好了，不吃了啊，饱了饱了啊，难吃下来。阿斌，你猫都要饿死了，你也不去养？让它饿两天吧，不然它不吃米饭。哈，饿两天，不然它不吃米饭。对。你这个米饭给它，它都不吃。对啊。我操，那真的得饿一下。不过他都不吃饭，
嗯，你看我阿斌的伙食好不好？来，我家里拿猫粮。有啊，我这猫粮，他们拿了。这不是猫粮，这是猫条。这个什么猫条，买了一身香啊！姐，你家里也有养猫啊？很多猫的零食啊，我他用那个吸猫啊，吸那个皮包骨的。本来吸猫吸多多嘞，一两个猫吸那个皮包骨嘞。我们还有两个阿三阿四，个吸就皮包骨的。我真不知道一两个阿三阿四，个吸猫啥事事嘞。大人，你是肥猫，一只瘦猫，皮包骨还没有。那是野猫，我也不知道他们哪里抓的猫。是不是猪套房？是啊，是啊。走套吧。猫肚子饿就一直叫了，它吃完它也叫，它吃完它也叫，它吃完它也叫，它不吃它也叫，只是说吃完之后一下子个下就需要，下就需要一下一碰个心里啊。下就需要一个心里啊，那没有不下，没有不下么了啊？我叫个挺好吃个，叫人挺多呢。也不看看猫主人自己的手，那不是啊，那我不是我的，还给我补完额你给我起，还起的咕咕，你还听鸟起的，我应该皮包骨的，大概讲遛猫遛狗，啊来来看出来，嘿，你看这这个黑黑乱的啊，没有啊个遛谁可能吃死，结果他讲没有讲有谁去遛猫，啊，笑死人了，是不是？人家遛狗遛。用那种大字的，那说的跟皮包骨一样，你哪好意思拿出去遛？我是不好意思。感谢我一姐秀一姐灯牌啊，是不是家人们？那你说你们要是有这种猫，你们好意思拿出去遛猫吗？能靠几里了去？这间没有。你现在个人那种啊，我用的不起。有的还叫个猫宝贝儿子，好意思。那有些人觉得说这样称呼他比较亲切一点，比较可爱一点。我第一只猫十多斤，哈喂！现在这三次讲的跟一个皮来货般了，他那么瘦，是他胃口不好还是什么？不哎，这还得不哎，这谁呢？这还得不哎，还你干哎！好，等到我洗了啊。那还好，还这太磨啊，管那有没有？啥不磨啊？那气不背不也不跳啊？我还得爱你高呀，狗还是比较忠诚一点，狗还是比较好玩一点。哎，家人们，你们有没有养狗的？养狗的可可以的，那我去狗呀不？狗呀，要是家过去，我那弄啥家，我搞个不会。我家那只黑狗，不知道你们知不知道？我家黑狗都没了。中华姐，你家有狗啊？有小狗吗？我讲个，我狗呀买不？谁家有狗呀买？要是家过去洗了。平平安安姐也有，林子姐也有。哦，你养的是宠物狗。啊，宠物狗算了，我这好久回去一趟，那宠物狗在我家都，那你是柯基啊？你们都是宠物狗啊？哎呀，我喜欢养土狗，我喜欢养土狗，怎么养它都好，都是跳蚤，把粘死了。你们都是宠物狗吧？我喜欢土狗，他们养的都还不错，我老公养了一只猫就拜拜了。我看看男的哈，男的一般不爱理那种谁，洗冷车都你说个棒了不冷死。我家杀人魔也很懒，
啊，萨摩耶，萨摩耶估计软软的，是不是白白的那种？很麻烦，没有，我养狗很轻松啊，我喜欢养那种土狗，那个大概虾妹妈，一个大概个九几二十个，一个七妹的虾个七哪个胖，我就想搞俩呼吸，这种土狗我觉得最好养，然后还有就是什么，这种狗很聪明啊，大概个小娘小娘抱起啊抱门的，一个大概看门，那养狗的本身目的就是看家护院，是不是？啊，去宠物狗那里讲，你到大港空黑嘞，你到大港黑了，这些人七七八八了也蛮好。阿弟搞养狼狗，哎呀，得养狼。